着我们就做一些练习。他说要将从 A 移到 B 需要做的工，然后呢写出两边的电位差或电位，注明说谁比较大比较小。好，我们前面讲过会自动从高位能到低位能，那对，然后呢如果对正电来讲是高位能高电位，低电位低位能。那如果你要把它从低位能跑到高位能，你就要去做功，外力要做正功，所以对正三焦耳需要做正功，对不起，对正三库轮需要做正功九焦耳，那表示 A 跟 B 的电位差是几伏特，然后到底是谁比较大谁比较小，就带那个 E 等于 QV， 正确写是 delta E 等于 Q delta V， 它就会出来了，答案就会出来了。 OK， 帅哥九号，帅哥九号，九号帅哥，答案三，谁的？A 大于 B，B 大于 A。5 4 3 2 1。A 大于 B， 请坐。一个是好好的想清楚，高位能对正电而言，高位能高电位，低位能低电位，啦啦啦，做正功，让它从低位能跑到高位能。不然就不要那么想清楚，就带公式，就带公式 E 等于 QV， 正确写是 delta E 等于 Q delta V， 所以从 A 点搬到 B 点，我要做正功是九焦耳，然后呢三库轮，然后减完之后变成三伏特，表示谁比较大 ？B 减 A 三伏特表示谁大 ？B 比较大嘛，所以呢 A 小于 B， 所以 A 小于 B。用想的也可以，用代公式直接看也可以。OK， 那请问你，假如对四库轮需要做功负一焦耳嘞？负表是什么意思？啊，等速运动，所以它就不是它从低位能到高位能，你看从高位能到低位能，那这样会差多少？现在真的要换大帅哥了，三四。为什么昨天到也好了，可以出来了？多少？一个大小，一个谁大？第二几伏特只要会算吧？你就算带一等于 QV 也算得出来啊。等我一下。5 4 3 2 1。啊，算了，不知道了。唉。唉。你就算不用正确的公式，你只带一等于 QV 也算出来大小啊。A 搬到 B 后面减前面 ，EB 减 EA，VB 减 VA， 我是负一焦耳，我有四库轮，算出来变成负的 0.25。如果你只带一等于 QV， 就得不到负号。然后这负表示什么意思？表示跑过去的时候变小了，所以表示 A 的电位比较大 ，B 的电位比较小，两个相差 0.25 伏特。第三题，多少？可爱小女生，这公式除了数字不一样之外，公式完全一样。我只是跟你写的时候这个正，有了那个，有的时候那个负，然后你去练习而已。来，我们找可爱小女生，叫做 Number Five， 霹雳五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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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要站起来对着我微笑。我说过了，你就算直接带一点 QV 也知道，至少知道大小，不知道谁大小，至少知道大小。坐。刚才我现在给的是负电，那就带负五库轮嘛。A 搬到 B 要做正功十焦耳，所以十，然后负五库轮，然后一 VB 减 VA， 算出来变成负二伏特，大小就是两伏特。但是呢 ，B 比较小 ，A 比较大 ，B 比较小 ，A 比较大。
就可以解决掉了。OK， 可以吗？可以。来，现在又是负电，然后呢做的又是负工，都是负的，都是负的。公式完全一样，我只是故意让它去变换正负号，然后让你熟悉而已。刚多少？帅哥呢？二七。二七。四啊，四。B 大于 A。多少？四。四 B 大于 A， 请坐下。四你妈妈。一样。Delta 一等于 Q Delta V， 后面减前面 ，A 搬到 B，B 减 A， 带进去，做公式负八焦耳，然后是负二库仑出来四伏特 ，B 减 A 四伏特表示 B 比较大，就这样子，这是我前面讲过的，不需要特别顾虑正电还负电，不需要特别顾虑谁位能大谁位能小，你把正确的式子数字带进去，它会自动瞧。会告诉你说谁大谁小会怎么回事，啊，会它会自动瞧好，你不需要特别去在乎它在意它，只要你带的是对的，答案就会对的。这题变成我要求电位，我已经设了，我讲过我会算的是电位差，除非你定好电位的零点，啊，我现在定好了 ，A 点的电位是两伏特，那 B 点电位应该多少？一样嘛。Delta 一等于 Q Delta V， 做法是一样的。小爱小女生，三号。五啦。多少？五。一 B 减一 A， Q V B 减 V A， 然后呢，我是三焦耳一库仑，然后呢，我定好 V A 是两伏特，所以移过来就变成五伏特，他们两个。相差的电位差三伏特，然后所以它 B 点比较高，所以就是五伏特。最后这样呢，负六库仑变成负电，故意的嘛，就让你熟悉的计算的过程方法，然后告诉你说，哦，原来你只要带正确，它会自动瞧好，你不需要特别顾虑。你们班没有三十五号？有二十，但是有二十五号。零啊，零，零，对，零啊，你说啊，零啊，这么好的数字啊，零啊，请坐下，刚好是零点哦，就是零，就是零，公式长一样嘛，只是数字不一样嘛，正负号你就带正确，答案就会正确嘛。不需要特别要顾虑什么，这前面跟你讲过的事情，只有是我们很简单的利用我们这个 delta 一等于 q delta v 所算出来的，所谓的电位差，或者是给我某个电位去另外算另外电位的方法，就这样做，很简单，小事一桩 ，OK。